种偏吃鸡吃鸡。我爱你用陈奕迅的歌词怎么说，学着点。别整天吃鸡吃鸡，我爱你用陈奕迅的歌词怎么说，学着点。今天是5/21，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日子里，怎么能还偷偷躲着玩吃鸡呢？当然要勇敢表白啦。今天小编我就来为大家整理一个浪漫点的话题，如何用陈奕迅的歌词说我爱你。红玫瑰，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，被偏爱的都有恃无恐。富士山下，谁都知道那双手靠拥抱已难让你拥有，要拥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阿牛，不过我肯等，等一生都等。阿是匹灵，要这是为你起，如何和医生说起。爱情转移，爱情不停站，像开往地老天荒，需要多勇敢。白玫瑰，即使噩梦却仍然起立，甘心垫底衬你的高贵。不要说话，我藏起来的秘密，在每一天清晨里暖成咖啡，安静地拿给你。不如这样，不如这样，我们一直拥抱到天亮。不来也不去，扬帆诗人潮，没有你我是我，和途人一起停顿时，在你笑开的眼眉望穿秋水之美。我爱你还能用陈奕迅的歌词怎么说呢？欢迎补充，也感谢大家点赞点评论点广告支持小编哦。